进取是一种探索，发掘未知的精彩；进取是一份责任，坚定前行的方向；进取是一种精神，丰盈我们的人生。整合资源，携手创新，进取中的榜样。长远天地之中新能源车业有限公司，顺势而为，璀璨而生。随着世界工业化进程的加快发展和全球传统能源的大幅消耗缩减，以及环境污染的不断加重，世界各国都在探索环保新能源产业发展之路。汽车行业尤其如此。鉴于这一世界大局，各国都在全力探索汽车产业的革命性道路。中国更是出台各种汽车新政，大力倡导发展新能源汽车。习近平书记明确指出，发展新能源汽车是我国由汽车大国迈向汽车强国的必由之路。李克强总理也郑重宣布，发展新能源汽车已经成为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国家战略。为此，长远天地之中新能源车业有限公司响应国家号召，顺应市场趋势和环保保护需要，迅速调整公司发展战略，全力投入新能源汽车制造运营产业，宣示长远。作为新能源车业的引领者，长远天地之中始终坚持以品质驱动世界，绿色造就未来为企业核心发展理念，产品品质享誉世界。长远天地之中新能源车业有限公司是由中国易受金天地之中集团、河南东方集团、河南新马集团和河南雅瑞车业有限公司是巨资组建。中国易受金天地之中集团下属公司有北京台马易受金基金管理有限公司、北京易受金生物科技开发有限公司、香港易受金天地之中集团有限公司、北京百寿草堂生物科技有限公司、河南省茶犬科技有限公司、河南省东润文化传播有限公司、新乡博凯生物科技有限公司、厦门千博士电子商务科技有限公司，总资产超过100亿元。生产基地广泛分布于香港、北京、新乡、长远、南阳、金华、厦门等多个城市。公司坚持以人为本、求质量、重信誉的经营理念，奉行求实、创新、高效、奉献的企业精神，立足河南，拓展周边，走向国际为企业目标，积极推行国际化的经营模式，引进高端人才，拓展企业发展空间，致力于把企业打造成为国内一流、国际知名的跨国新能源车业集团。开拓进取，成就斐然。长远天地之中新能源车业有限公司专业从事电动车辆的研发、生产、销售及服务为一体的龙头企业。产品是国家提倡的高新技术、绿色环保型，得到了当地政府的大力支持。公司通过了国家 GMP 认证、ISO 9001质量管理认证。公司技术力量雄厚，有从事国内专业的工程技术人员，拥有先进生产设备。目前，我们的超级电容、稀土锂电池技术引领新能源汽车领域，产品无论是从技术还是外观上，均已经走在了省内乃至国内相关企业的最前沿。超级电容、稀土锂电池性能特点：一、容量大，能达到110万法拉，可存储更多电量；二、续航里程达到300、500、700公里以上；三、充放电次数可达到5万次，使用寿命长；四、工作温度范围大，可在-40至80的温度范围内正常工作；五、使用安全，无燃烧、爆炸因素；六、免维护，无污染，环保可靠。目前，
南京金龙生产的纯电动17座中巴车续航里程只有160公里，而经过改装，加上我公司生产的超级电容，坐满17人的续航里程能达到450公里以上，是世界上目前唯一续航里程最远的电动车。创新理念，畅想未来。中国作为汽车消费大国，汽车行业的发展关乎民生、环保、能源等重要方面。近几年来，新能源汽车成为全国两会关注的焦点之一。从国际新能源汽车发展的趋势来看，新型锂电子电池和新体系电池技术发展迅猛，以新一代电力电子器件为基础的电机驱动控制将在2020年实现规模产业化。智能化电动汽车技术，下一个10年将有可能大大改变整个汽车工业格局。2016年对于长远天地之中来说，是至关重要的一年。目前，公司首要目标是在全国铺开汽车销售网点，完成全国市、县、区专营代理商的招商任务。规模庞大的天地之中新能源产业园，强大的市场运营平台，长远天地之中以资本运营平台，定将成为新能源车业领域的领头羊，为实现汽车强国梦贡献力量。展望未来，扬帆远航。国内、国际同行业的股权飞升已经早有先例。我国的比亚迪新能源电动汽车项目上市后，股票瞬间升值600倍。美国专做电动汽车的特斯拉上市后，股票升值更是高达6000倍。这就是现实世界新能源电动汽车行业的财富神话。今天，长远天地之中，同样也在续写这样一个伟大的财富传奇。伟大的梦想孕育伟大的事业，伟大的事业创造伟大的财富。在新能源电动汽车领域，长远天地之中新能源车业有限公司凭借强大的技术实力、优秀的人才队伍和科学的管理模式，必将成为新能源电动汽车一座风向标，屹立于世界之巅。